正手攻球打直线跟打斜线有几种方法。首先讲一下这个正手攻球时候，这个拍面对到哪个地方，这个球就打哪个地方啊，就说拍面对到什么地方就打什么地方，除非你这个有滑板啊，有这个横向运动啊，这个出去的可能有点方向有点变化。打直线、打斜线，第一种方法啊，首先要保持这个拍面跟大小臂是同一个面啊，是平的。站位的时候，你站平了或者稍微侧一点都可以。我主要是利用击球的时间差、击球的时间不同啊，来改变这个打直线、打斜线。打斜线的时候，拍面对到这个角啊，就是斜线；打直线的时候，转腰转大一点，拍面对到直线啊，就打直线。这个就击球晚一点啊，打斜线，打这个地方，直线转大一点啊，这是第一种方法。我来演示一下啊。这是第一种方法，利用这个转腰啊，转的少一点，转的多一点。打球的最高点，打球的下降初期啊，利用这个打直线、打斜线。这个转腰的大小，这个角度差，正好等于你这个直线跟斜线的这个角度。直线、斜线你可以算一下，这个角度就跟你转腰的角度差是一模一样的啊。我这个拍面跟小臂、大臂平行啊，这个同一个平面啊，这是第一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呢，就是说我击球的时候，在同一点，比如最高点，打斜线，打直线呢，我利用这个手腕，拍型稍微撇一点，打直线、斜线、直线啊，稍微撇一点，这个也可以啊，试一下。第二种方法就利用手腕啊，击球点是同样的啊，同一个位置。第三种方法就利用身体的调整。我站位，比如说站位是跟台面平行的，我打斜线，打直线的时候，我这个站位调一个角度啊，击球位置跟这个身体的位置是同样的，击球位置、身体的位置啊，这个展开的角度大小都一样的。我只改变这个站位的不同，击球直线、斜线、直线、斜线啊，就利用这站位不同。这个比较简单啊，因为啊，先打直线，先打斜线，打直线，斜线，这个是三种方法。同样的，这个站位这个角度的变化，跟这个斜线跟直线的角度是一模一样的。啊，这个直线跟斜线角度跟你这个站位这个角度偏过来大小是一样的，啊，另外讲一下这个很多初学的讲的站位到底应该多少角度，这个东西呢，就是没有一个固定的角度，基本上一般讲右脚后面一点啊，半个脚掌啊，你站平了也可以。一般我教学生你站平了，稍微后一点，一般的我都不提，除非你右脚在前面太大了。会提一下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我感觉到啊，打比赛中有些人就觉得这个教练讲这个右脚太厚不好，这样啊太厚不好。一般现在这个你相持的时候啊，这个后来不及啊，相持基本上是肯定利用转腰的大小啊，相持转腰大小，这个脚的角度并不是太大啊，右脚不要太靠后，这是一个关键。在实际打球中间，比如说2点、3点，这3种因素打直线、打斜线都有影响，很难说得清楚是转腰大小还是手腕控制啊，这个都很难讲。但是有一个啊，我们讲这个打球中要有节奏。讲的第一种的话，就在不同的击球期去击球，这个很有用啊。特别打不定点的时候，我们打不定点来不及转大一点，让球
时间长一点，来得及我打最高点，这个很有用，就利用腰部转动转动大小控制这个斜线直线，这个比较有用。如果您想第一时间观看乒乓网的视频，请点击一下屏幕下方的订阅。打开微信扫一扫，关注乒乓网微信公众号吧。扫描左侧二维码关注乒乓网，每天为大家推送乒乓球教学视频、乒乓球技术文章、乒乓网最新活动。还在犹豫什么呢？赶紧关注吧！